是救出我的尉迟哥哥。尉迟哥哥，我们来生再见。说完了吧？斩！别再耗费灵力了。这魔界的光幕，看来只能听主人的命令，必须要用天血魔的名号发令。谁知道天血魔给自己取了什么名号？永生至尊。你这是在做什么？永生至尊，万界听令，给我破！刀下留人！神女请起。神女大人，下官有眼不识泰山，切勿怪罪，切勿怪罪。没事，快松绑！是。